由全智贤与朱智勋主演的韩剧《智医善》首播后收视开红盘，但没想到第一集结尾，全智贤竟坐轮椅出场，朱智勋则在医院昏迷不醒，剧情吊足观众胃口。而近日就有网友发现，《智医善》官方网站悄悄更新，在企划动机和人物介绍加入新的内容，更新的版本中写上：比任何人都热爱善，但因意外事故陷入脑死状态的男子，成为鬼漂泊在山上；比任何人都努力救人的女子，坐上轮椅再也无法上山。其中朱智勋饰演的江贤祖简介更表示，在寻找有关犯人的线索时，贤祖和一江一起遭遇意外，变成了山中游荡的鬼魂，唯一能把他从这场噩梦中拯救出来的人就是一江。戏剧更新朱智勋鬼魂身份后，让韩国网友纷纷惊呼，原来是因为这样才没有在开播时透露剧情大纲啊，题材真的很新颖，男主角竟然是鬼，才播出两集男女主角就变成这样，电视剧还是第一次，果然是经营机编剧，掀起韩国网友热烈讨论啊。